好，当你登入网站之后，由于预设的语言是英文的，可能你操作上会比较碍手一点。如果你想看到中文的网站，那该怎么设定？请你点选登入之后，请你点选这里有一个人物的图形，点这里，然后请你点选设定 setting， 好，最左边这个 setting 这个，然后这边下面有一个 change language， change language， 好，先点选这个人，然后再点选 setting， 再点选 change language， 这里就会看得到很多语系。那我们台湾 ZHTW 在这里，好，繁中，然后就选择 Update Language 更新网站，这样子你就会看得到全部是中文画面，好，全部是中文画面，中文化好的网站，这样子亲和力会比较好一点。